绍一款我们是成都公司的智能衣架。这款衣架是当我们拿起这件白色连衣裙的时候，它的数值会有一个变化。这样的话，它就可以知道这件白色连衣裙是最受欢迎的款式。然后把这个连衣裙放在这个智能货架上面，它可以显示有白色、黑色区分，然后上面还有扫码支付微信或者是支付宝。这边。这个可以实现多件结算功能。可支付。